十年前，欧洲年度最佳阵容是这样的：卡西、拉莫斯、特利、普约尔、拉姆、哈维、法布雷加斯、C 罗、梅西、里贝里、托雷斯。十年匆匆而过，欧洲足坛也有不少的变化。当年是欧洲最佳的他们，如今过得怎样了？托雷斯2007-08赛季，托雷斯从马德里竞技转会到利物浦，赛季出场46次，打进33粒进球，在那年夏天帮助西班牙获得了欧洲杯冠军。之后托雷斯辗转效力过几支队，上赛季在马竞跟随球队获得了欧联杯冠军。今年夏天托雷斯宣布加盟日本 J 联赛的鸟栖砂岩队。 C 罗2008年对于 C 罗来说可能是在曼联生涯中最好的一年。07-08赛季 C 罗出场49次打进42粒，帮助球队获得英超冠军和欧冠冠军，赢得个人生涯首座金球奖。从2009年加盟皇马以来，帮助球队获得了无数的荣誉。今年夏天更是带领球队获得史无前例的欧冠三连冠，拿到第五座金球。今年7月 ,C 罗转会一脚豪门尤文图斯，开始了自己新的挑战。梅西2007-08赛季，梅西为巴萨出场40次打进16粒进球。虽然这一年梅西的荣誉不多，但是个人的表现还是征服了球迷。之后这十年，梅西已经获得了无数的冠军和荣誉，上赛季帮助球队夺得联赛冠军和国王杯冠军。31岁的他永不止步，继续在巴塞罗创造属于自己的辉煌。里贝里 2007-0 巴赛季，里贝里为拜仁出场19次打进19粒进球，帮助球队获得了德甲冠军。在拜仁这十年，里贝里获得了无数的冠军。1983年出生的他依旧在为拜仁效力，上赛季出场34次，取得6粒进球和5次助攻。随着身体机能的下降，希望里贝里还能有着稳定的发挥。哈维2008年欧洲杯冠军成员，哈维用自己出色的表现征服了球迷。俱乐部层面，他在07-08赛季为巴萨出场54次，打进9粒进球。从加盟巴萨以来，哈维一直都是球队的灵魂人物，帮助球队取得了无数的荣誉。2015年夏天，哈维宣布离开巴萨，加盟卡塔尔联赛的萨德队。法布雷加斯2008年欧洲杯冠军成员，07-08赛季他效力于埃森纳，在为球队出场的45场比赛中取得13粒进球。曾经回到诺坎普短暂效力过，不过很快就离开巴萨重返英超。目前他在切尔西效力。拉莫斯2008年欧洲杯冠军成员，07-08赛季效力于皇家马德里，跟随球队获得了联赛冠军。作为一名后卫，拉莫斯的防守总是能给我们留下深刻的印象。上赛季作为球队队长，带领皇马获得欧冠三连冠。特里蓝军传奇队长特里 07-08 赛季带领切尔西杀进欧冠决赛，面对的正是英超对手曼联。只是他在点球大战中没能打进制胜球，导致后来输掉了这场决赛。他在切尔西赢得了一切。在2年前，他带着最后一座联赛冠军离开了斯坦普乔。普约尔巴萨且称队长普约尔。2008年欧洲杯冠军成员，普约尔作为巴萨与西班牙国家队后防核心，铲断凶狠，拼抢积极，空中解围能力也非常出色。他也是足坛大满贯成员之一，职业生涯获得了无数的荣誉。2014年夏天，普约尔宣布退役。拉姆拉姆体能充沛，善于盘带，速度快，跑位灵活，插上助攻是其技术优势，是一名助攻能力突出的后卫。2007-08赛季帮助拜仁获得德甲冠军。拉姆的职业生涯几乎全都交付给了拜仁慕尼黑，他也一直保持着极高的竞技水平。2017年夏天，拉姆选择结束了自己的职业生涯，一代队短就此谢幕。卡西利亚斯2008年是卡西丰收的一年，联赛冠军、欧洲杯冠军，个人获得萨莫拉奖，单季效率最高的门奖。2015年卡西转会至波尔图开始自己新的征程，
今年刚跟葡超豪门再续约一年，十年时光过去，曾经的足球少年们都已不再年轻，我们尊重他们，谢谢他们陪伴了我们的足球青春，也祝福他们未来一切顺利。